当我学会不再用力，显化开始自动展开，那是一种很安静、很细微，却真实到让人无法忽略的转变。不是突然的开悟，不是一瞬的奇迹，更不是哪一本书里的金句把我唤醒，而是在某一个连自己都没有察觉的时刻，我终于累了，累到不想再逼迫生命照着我的方式走，累到不想再和世界拔河，累到不想再把心绑在焦虑里，我只想呼吸，只想让自己停一下。就在那个停的时刻，我第一次真正感觉，原来我一直都太用力了。我用力去期待，用力去抓住，用力去控制，用力去成为一个不曾属于我的样子。我害怕放松，因为我以为一旦不拼命，一切就会崩塌。我害怕停下，因为我以为停下代表落后。我害怕顺其自然，因为我不相信自然会带我去更好的地方。但其实真正让我疲惫的从来不是世界，而是我自己给自己的压迫。当我慢慢地一次一点地松开，放下那些逼着自己向前冲的力量，放下那些不属于我的责任与期待，放下那些用焦虑堆出来的明天，我才发现原来生命不需要我这么紧绷才能对我温柔。我以为松手会让一切失控，但事实刚好相反，当我不再硬撑，很多事情反而开始变得顺了一些。我曾撞破头的答案，忽然自己浮现一些，我反复追逐而得不到的事，在我不再强求后慢慢朝我靠近。我以前用力想要掌控的，现在竟然开始自动对齐，仿佛生活终于松一口气，因为我不再和它对抗。我发现显化真正的核心不是我要努力去实现它，而是我愿意让它自然发生。愿意而不是强求，允许而不是抓住，相信而不是证明。当我意识到这一点，我才明白原来宇宙一直都在进行它的工作，只是我过度的紧绷挡住了那条本来流向我的道路。我越不用力，越能听见内心真正的声音，越能分辨自己的渴望，越能清晰知道什么是该走的方向，越能感觉到什么是我想要的，什么只是我害怕不被爱时的代替品。我开始学会把注意力从要达成什么转向我现在的能量是什么。我开始明白能量比行动重要，状态比速度重要，感受比结果重要，因为显化跟着的是频率，不是努力。当我不再用力，我看见自己的心慢慢打开，看见那些被我压到最深处的情绪一个一个冒出来，不是来破坏我，而是来提醒我还没有真正放下什么，我还需要温柔地拥抱什么。我允许自己哭，允许自己害怕，允许自己脆弱，允许自己在夜里什么都不做，允许自己慢，允许自己不需要永远完美。就在这些允许里，显化开始变得顺理成章。我没有多做什么，但事情开始流动。我没有刻意追求谁，但对的人开始靠近。我没有努力挤进某个机会，但更适合的门自己打开。我没有强迫自己保持正面，但平静开始变成我的底色。当我不再用力，我才知道原来世界不是我以为的那么冷，命运也不是我以为的那么硬，宇宙也不是我以为的那么遥远。它从来没有不理我，它只是等我停止过度干扰，等我停止用恐惧盖住创造的能力，等我停止相信自己孤单，等我停止怀疑自己的价值。当我愿意放轻，宇宙才有空间放大；当我愿意松手，宇宙才有机会接住；当我愿意退一步，宇宙才有余地向前靠近。我开始明白，生活不是一场靠力气的战争，而是一场靠频率的合作，越用力越扭曲，越放松越对齐。我终于理解，原来显化不是让事情变成我想要的样子，而是让我成为能接住我想要的那个人。当我不再用力，我开始走得更稳，爱得更深，笑得更轻，想得更清楚，也越来越相信宇宙没有要拖住我，它只是等我准备好。而我之所以终于准备好，不是因为我变得更强，而是因为我终于愿意温柔。当我学会不再用力，显化便开始自动展开，不轰烈，不急促，却精准。而我只要负责成为那个能够接住美好的人，其余的宇宙会替我完成。当你不再怀疑，
奇迹就会变得理所当然。这句话乍听之下像是一种温柔的祝福，可当你真正走进生命的深处，你会发现它其实是一种被遗忘已久的真相，一种你曾经知道，却在成长的路上慢慢弄丢的能力，那就是相信。怀疑从来不是坏事，它让你小心，让你谨慎，让你不至于一次次盲目跳进深渊。但当怀疑变成你看世界的方式，它会悄悄地磨掉你的光，让你忘记自己本来拥有的力量，让你以为人生只能依靠苦撑与努力，让你开始相信幸福需要幸运，美好需要运气，奇迹需要奇迹。而宇宙一直在等待你停下来，等待你放下那份习惯性的怀疑，等待你用心里最柔软的地方承认你其实是值得的，你其实有力量，你其实不需要再怀疑自己。当你不再怀疑，你会发现世界不是突然变好了，而是你终于看见世界原本就这么好。你会开始察觉一些微弱却真实的变化，一个念头突然变得明亮，一个问题在你放松时突然得到答案，一个人突然以最刚好的方式出现在你生命里，一件事突然变得顺利的不像话，你甚至会觉得是不是上天帮你推了一把，是不是生活偷偷站在你这边。不是推，不是偷偷，而是你终于没有把门关上。怀疑把门关起来，而信任让门打开，奇迹只是一直站在门外等你。当你不再怀疑，你的能量开始变得纯粹，你的心开始变得安静，你的步伐开始变得稳定，你不再急着往前冲，因为你知道你不会错过，你不再害怕停下来，因为你知道被你需要的会等你，你不再害怕落空，因为你知道该来的永远不会走错方向。你会发现怀疑带来的是紧绷，而信任带来的是流动。怀疑让你以为自己什么都没有，而信任让你看见自己其实早已富足。当你把怀疑放下，世界开始以各种方式对你点头，刚刚好的时机，刚刚好的相遇，刚刚好的选择，刚刚好的讯息，那些不是巧合，是你与宇宙的频率重新对齐，是你不再抵抗自己真正的渴望。奇迹之所以会发生，从来不是因为外在条件突然改变，而是你内在的信念悄悄换了位置。曾经在心里占满空间的恐惧，被你用一点一点的相信取代；曾经拉着你往后的怀疑，被你用一次又一次的决定松开。而你越相信奇迹，就越自然，越常见，越像呼吸一样，不需要被提醒。因为奇迹从来不是超能力，而是你本来的能力，是你真正对齐自己的状态，是你开始相信生命的流向，相信自己值得，相信事情会成，相信宇宙站在你这边。当你不再怀疑，你会发现很多答案其实一直都在，只是你以前太忙着担心，太忙着防备，太忙着思考最坏的结果，以至于听不见生命的提示，看不见命运的铺陈，感受不到世界的善意。你越相信世界越明亮，你越相信机会越靠近，你越相信心越安静，你越相信路越清晰。而奇迹就会从偶尔发生变成频繁发生，再变成你毫不意外的接住，直到有一天你突然发现奇迹竟然变成了日常。你开始习惯，开始感谢，开始觉得这本来就是我值得的，不是骄傲，不是自大，而是一种深层的稳定，一种你终于理解自己的价值，并愿意活出那份价值的稳定。当你不再怀疑，奇迹就会变得理所当然，不是因为世界变得更神奇，而是因为你终于愿意成为那个能接住奇迹的人。你终于愿意相信你值得被爱，值得被看见，值得被支持，值得被宇宙温柔以待。从你停止怀疑的那一刻起，所有你以为不可能的事都开始可能起来。当我停止怀疑，显化便开始默默运作，那并不是一个耀眼的时刻，不是突然被光照亮，不是命运轰隆一声翻转，更不是哪一句话瞬间救了我，它像是雨后空气里的那种细微变化，没有声响，没有宣告，却真实到让你无法否认。有什么正在慢慢变得不一样？我并不是一开始就懂得相信，相反的，我花了很长的一段时间在怀疑，在挣扎，在反复问自己，我真的值得吗？事情真的会为我变好吗？我是不是想太多？
每一次愿望冒出来，我总是习惯在心里先压它一下，先给它一个限制，先替它贴上怀疑的标签，仿佛只要期待的少一些，失望就不会痛。但奇妙的是，越是这样的怀疑，越让我看不见显化原本的样子。它其实一直在进行，只是我把每一道讯号都塞进了恐惧的滤镜里，把每一次靠近的美好都误会成不可能。直到我发现，怀疑不是在保护我，而是在阻碍我。它像是一扇厚重的门，隔绝了那些本来要流向我的东西，而我一直站在门后，以为世界什么都没给我。我是在某一个普通的不能再普通的午后，才真正感觉到那道门正在松动。那一天没有什么伟大的启示，只是我突然很累到不想再跟自己作战，累到不想再把每个念头都检查一次，累到不想再用怕失望当作拒绝相信的理由。于是我第一次让自己相信一点点就好，不是轰烈的信任，只是轻轻地松开了那个习惯性质疑的念头。就在我停下那一瞬，显化开始默默地运作。不是突如其来的改变，而是生活像是被调整了亮度，那些我以前视而不见的巧合开始以更清晰的方式出现，一些看似微小的顺利开始像连锁反应般发生。我突然想到某件事，答案马上就来到，我随口说的愿望，命运像听见一样开始转动，甚至那些我以为需要努力抓住的人开始自然靠近，不费力不紧张，像是风自己走进房间。我才明白，显化从来不是消失了，只是因为我一直把不可能放在愿望前面。当我停止怀疑，我的频率变得干净，变得没有拉扯，变得不再反对自己，而显化最喜欢的就是这种清澈的能量。停止怀疑不代表我变得盲目乐观，也不代表我什么都不管，而是我开始愿意承认自己值得更好的，值得被照顾，值得拥有我渴望的东西。我终于愿意把自己放在可以拥有的位置上。从那以后，我看待生活的方式变了，我不再把每一件小事解读成坏预兆，我不再被恐惧的剧情牵着走，我不再觉得世界与我作对，反而开始感觉到世界正在替我让路。原来显化并不需要我时时刻刻保持正面，也不需要我不停的努力吸引，它更像是一个敏感的存在。当我怀疑它停住，当我害怕它绕路，当我紧抓它退后，而当我松手，当我信任，当我愿意，它便开始靠近，开始流动，开始悄悄替我排列我看不见的未来。那段时间，我常常在毫无预警的瞬间感到平静，那并不是因为生活变简单，而是我不再用恐惧解读所有事情，有些答案不再让我焦急，有些问题不再让我慌张，有些等待不再刺痛我，因为我知道显化正在路上，只是还没走到我面前。停止怀疑以后，我才第一次真正感觉到世界其实对我很好，只是我以前看不见。他给我机会，给我讯号，给我转弯的理由，给我慢下来的时刻，给我重新调整的空间，给我比我想象中更好的版本。我曾以为显化需要力量，需要技巧，需要意志，但最后我才明白，它只需要一个最简单的前提：我愿意相信。当我停止怀疑显化不是突然开始，而是我终于允许它开始，我终于不再阻止它，我终于把自己从怀疑的牢笼里放出来，而生命也从那一刻起开始以更温柔、更安静、更坚定的方式向我靠近。这世界的奇迹原来一直都在，只是以前的我不敢往那个方向走，而现在我愿意了，所以显化便开始默默运作。当我调整频率，现实就自动调整方向。这句话在我真正理解之前，我以为它只是一种美好的想象，像是许愿，像是期待，像是把希望交给一个看不见的力量。但后来我才发现，频率不是虚无的概念，而是一种能量的姿态，是一个人如何看世界，如何看自己，如何看未来的方式，而现实会忠实回应那份姿态。我曾经用着低落的频率生活了很长一段时间，那段日子里我觉得什么都不顺，觉得生活跟我作对，觉得我越努力越远离想要的结果。我以为自己是被命运挑选来受苦的人，于是我心里的频率就是
我不行，我不够好，事情不会成功，世界不会对我温柔。而我没有察觉的是，这些想法本身就像一个又一个黑洞，把所有的可能性都吸进了，匮乏吸进了，害怕吸进了，自我否定，最后连我看得见的路也跟着变得暗淡。但后来我开始慢慢地感觉到，不是现实让我灰暗，而是我用灰暗的方式看现实，我用质疑看所有机会，用防备看所有人，用悲观预测所有结果。那种能量让我像一个一直往下沉的人，怎么抓，怎么求，怎么努力都飘不起来。直到有一天，我意识到一件很安静但很重要的事，那就是频率不是命运给我的频率，是我每天自己选的。我选择用什么念头看世界，我选择用什么感受回应生活，我选择相信什么，期待什么，愿意放大什么，愿意放下什么。就在那个瞬间，我第一次试着调整频率，不是强迫自己乐观，不是假装一切都很好，而是决定不再让自己现在我只能这样的想法里。我开始把注意力从我没有转移到我正在拥有，从如果失败转移到我正在靠近，从没人会支持我转移到我愿意让支持靠近。那种转变很轻轻的，像一颗微小的种子，但就在那个微小的时刻，我的频率动了，我的能量转了，我的世界也开始一起转动。一开始我只感受到非常微弱的变化，像是某件困扰很久的事突然没有那么刺痛，像是某个一直没有进展的目标突然出现一点点方向，像是一些我曾忽略的小祝福突然变得看得见，像是以前会被我视为坏预兆的事情突然变得可以理解，可以接受，甚至能从里面找到一点温度。那就是频率开始调整的证据。因为当我改变了看事情的方式，事情本身也就变得不再一样。我越调整越感觉某些沉重在松开，那些压着我喘不过气的紧开始慢慢放，那些长久以来的恐惧开始没有那么有力量，那些我曾以为无法跨越的障碍开始露出一条微弱的缝隙。我甚至能听见自己心里有一个新的声音浮现，告诉我，你其实比你想的更靠近，你其实比你相信的更有力量。你其实不是被困住，只是还没调到对的频率。调整频率后，我的生活真的开始转向。一些我以为没有结果的关系突然变得顺畅，一些我以为没有希望的目标开始产生进展，一些我花了很久都得不到的回应开始以更直接的方式靠近。我不是努力更多，而是阻力更少。我不是变得更强大，而是变得更清晰。我不是突然幸运，而是我不再把自己放在不幸的频率里。我越能调整频率，越能以新的方式感觉到自己的道路，越能知道什么是该放下的，什么是该继续的，什么是正在成型的，什么是正在靠近的。现实开始调整的方式很细腻，很安静，但也很坚定。它以一种没有烟火，没有吵闹的方式，让你知道方向正在变好，路正在打开，你正在对齐。我才真正理解，现实不是突然变好，而是我终于愿意用对的频率看它。当我调整频率，我吸引到的是符合那个频率的世界。当我带着值得的能量，我遇见的就是能让我知道我值得的人。当我带着稳定的能量，我走过的就是不再让我迷路的道路。当我带着丰盛的能量，我得到的就是更轻、更顺、更柔软的结果。而最不可思议的是，我调整的不是外在，而是自己，但外在却因为内在开始一起调整。当我调整频率，现实就自动调整方向，那不再是希望，而是事实；不再是奇迹，而是规律。因为你成为什么能量，你就走向什么世界。而我现在终于愿意成为能吸引美好，也能接住美好的那个自己。你越能感受到丰盛，丰盛越会循着频率找到你。这是一句在我真正理解之前只觉得美好，却不懂其中深意的话，直到有一天我在日常里突然意识到，原来丰盛不是从外面来的，也不是等待命运送来的，而是从我心里亮起之后才开始往外延伸，往外吸引，往外回到我身边的。
我花了很长的时间把丰盛理解成结果，把幸福理解成条件，把拥有理解成交换。我以为只要我够努力、够优秀、够乖、够付出、够被肯定，人生才会给我更多，宇宙才会接纳我，丰盛才会靠近我。但那段不停追求的日子里，我的心却越来越空，越来越紧绷，越来越焦虑，因为我越追越觉得自己不够，越抓越觉得自己差一点，越想拥有越觉得自己好像什么都没有。后来我才懂，原来匮乏不是因为我真的缺少，而是因为我把注意力都放在不足，放在还没有，放在万一失去。那样的能量就像一个关上的门，即使宇宙敲门我也听不见。直到某一天，我突然累到不想再跟自己对抗，我只是坐着什么都没做，却突然感觉到一口气在胸腔里缓缓地松开，那种松开像是心里某个角落亮起一点光，我说不上来，但那瞬间我知道这就是丰盛的原点，不是拥有，而是感受。我开始慢慢练习从日常里去感受自己其实已经很富足，我有可以呼吸的空气，可以依靠的身体，可以走的路，可以选择的自由，可以感受的情绪，可以爱的人，可以爱自己的能力。我开始慢慢看见很多我以为理所当然的事，其实都是祝福。在那些微小的感受里，我的能量开始转变，我不再把一天的亮度交给某件事情是否成功或某个人是否回应，我不再把自己的价值绑在结果上，绑在比较里，绑在外界的眼光里。当我愿意看见自己已经拥有的，我就不再害怕失去；当我愿意承认自己其实充足，我就不再焦急寻找，而在那份不慌、不急、不抓、不求的状态里，丰盛开始慢慢靠近。不是突然掉下来的礼物，不是一夕之间的转运，而是很细微的，像是生活在对我微笑，像是世界的节奏变得柔软，像是事情开始顺了一点，像是困难开始松动，像是以前需要努力才能发生的，现在竟然自然而然的发生。有些人突然提供了帮助，有些机会突然往我方向跑，有些渴望突然长出，可能有些答案突然在最平凡的时刻浮现。我不再用力，不再急着抓，不再靠控制来证明自己仍然掌握着什么，我只是感受到，然后它就开始来了。我才明白，原来丰盛不是靠努力换来的，是靠频率吸引来的。你越能感受到什么，你就越能吸引什么。你越感受到充足，充足越来越多；你越感受到被爱，爱就越常在你身边。你越感受到自己值得世界，就越愿意把最好的一切放在你的生命里。而那份感受并不是假装正面，也不是强迫自己乐观，而是一种从内心深处自然冒出的明亮，是一种你知道即使现在还没拥有全部，你仍然是完整的，是一种你明白自己未来会更好，所以现在也能安心的平静。当我愿意感受丰盛，丰盛便循着频率找到我，它会选择最自然的方式靠近，最安静的姿态抵达，最刚好的时间出现。它会在你没有期待的时候，突然给你温柔的证明，让你知道你并不是孤单前行，而是被支持、被看见、被接住。我越感受到丰盛，越发现世界从不吝啬，宇宙从不保留，人生从不刻薄，真正限制我的一直是我自己对自己的看法。而当我把注意力从匮乏转向丰盛，从害怕转向信任，从紧抓转向打开，所有的门都开始自己打开。因为丰盛一直都不是一种结果，而是一种状态，是一种能量，是一种你选择如何与世界对话的方式。你越能感受到丰盛，丰盛越会循着频率找到你，它会找到你，靠近你，围绕你，最后住进你。因为你已经准备好了成为那个能拥有一切好事的人。选择对齐，而不是强求，宇宙就会自然靠近。这句话是真正在我生命里开始发生作用时，我才理解它的深度。因为在那之前，我总以为努力就是全部，我以为只要我想要的足够强烈，只要我愿意花时间、花心力、花所有的耐性去逼一个结果出现，生命就会因为我用力而让步。但后来我发现，强求不是力量，强求是一种来自匮乏的慌张，是一种如果我不抓紧我就会失去的恐惧，是一种把自己绑在结果上的执着。
而宇宙是在你放下这份慌张之后，才真正靠近你的。我曾经无数次把自己的愿望推得太快，推得比自己的状态还快，推得比自己的灵魂还快。我企图用规划压住不安，用期待填满空缺，用紧张的力量逼自己往一个我以为应该去的方向走。然而每一次强求都像是把自己推向一堵墙，推着推着，不是撞痛了自己，就是撞丢了原本清晰的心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忽然停下来，停的不是身体，而是心。我看着那些我曾努力抓住却抓不住的事情，那些我用尽力气却没有结果的关系，那些我越想加速反而越失控的计划，我才慢慢意识到，也许不是他们不对，不是我不够好，而是我站错了频率。那天我做了一个以前的我从不敢做的选择，我决定不再推，不再用力，不再让焦虑负责掌舵，不再让恐惧主导未来。我第一次选择对齐。对齐不是什么神秘的能力，它是一种回到自己心里的动作，是一种承认自己现在在哪里，能量是什么，准备到了什么程度的清醒，是一种不再逼自己跳过内在过程，不再把外在结果当成自我价值的衡量，不再急着让明天出现，而是让自己紧致的心慢慢松开。当我选择对齐，我在心里悄悄说，我愿意走在自己的节奏里，我愿意让事情在该来的时候来，我愿意放下那些不属于我能掌控的部分，我愿意相信宇宙比我更知道哪条路最好。就在那个愿意的瞬间，有些很细微的事开始变得不一样。我注意到自己不再那么焦躁，那些以前让我一想到就心口收紧的场景竟然开始变得柔软。我不再渴望立刻得到答案，我能让问题暂时没有结果，我能接受等待，甚至能从等待里感到某种奇妙的踏实。原来对齐是让事情自然靠近的第一步。当我不再强求关系开始流动，我不再害怕失去谁，也不再拼命留住谁，我开始理解对的人会以他该出现的方式回到你身边，而那些必须离开的也只是为了让你看清更大的空间。当我选择对齐，工作开始顺了，不是因为我做的更多，而是我不再被急躁推着走，我能清楚分辨什么是真正的机会，什么只是来消耗我能量的诱惑。我开始吸引那些与我一致的人、一致的计划、一致的方向。当我选择对齐，我的心开始亮亮的，不是那种外显的自信，而是一种内在的光，一种知道自己正在走对方向的静稳，一种不再为了证明自己而努力的轻盈，一种不需用力就能前进的力量。而宇宙就在这里靠近了。不是以震撼的方式，而是以精准的方式。有些资讯会突然跳进你的面前，像是专门为你准备的语句；有些人会突然出现，带着你需要的提醒或支持；有些机会会自己落在你脚边，像一扇缓缓打开的门，没有敲声，却一直等着你。你会发现，当你对齐，宇宙会像水一样自动找到可以流向你的路，不需要你追，不需要你催，不需要你紧张，不需要你证明。因为宇宙会靠近的不是最强的人，不是最努力的人，不是最完美的人，而是最对齐的人。对齐自己的节奏，对齐自己的力量，对齐自己的渴望，对齐自己的真实，对齐自己愿意前进的步伐。当我选择对齐，而不是强求，我才真正第一次感觉到，原来生命是可以合作的，不是互相拉扯，不是互相伤害，不是互相否定，而是互相成全。原来宇宙不是在我对抗时帮助我，而是在我和自己一致时全力支持我。那种感觉像是一种深呼吸，像是一扇门慢慢打开，像是一条我一直找不到的路突然自己亮了起来。我走进这样的能量后，我才懂，原来宇宙从来没有远离过我，它只是在等我，等我不再强求，等我愿意对齐，等我成为那个能接住它的人。从那一刻开始，我不再怀疑，不再急，不再把未来当成压力，而是一种流向。因为我知道，当我对齐，宇宙一定会靠近。感谢你听完我的影片。
如果你觉得影片有帮助到你，欢迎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，让我可以持续与你分享。也可以在评论中留下你的想法和经验，或是将影片分享给你的亲友。再次感谢你的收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